哎呦，安妮小姐，大家好，我是志强。今天呢，我就来到了新加坡圣淘沙。那我今天呢，就是来这里的目的是要去抓 Pokemon。那我现在就是已经来到了环球影城这里，这里算是其中一个 check in point。那我现在就是要去 check in， 然后去看一下，从这里开始抓 Pokemon。那我现在呢，就是来到了这一个地方。然后它这里就是有 check in point， 然后我现在就来点击 check in 一下 Safari Zone Sentosa， 然后要 scan QR code， 好，已经完成了。Next， 哦，拿到一个奖牌，哎，拍照机。OK， 那这里就有很多只怪兽了。好，第一只不是 shiny， 可是我刚才同时已经抓到 shiny 了。好，那我发现到就是前面呢已经 check in 了，过后呢没有什么 Pokemon 可以抓，那我们现在就要去到海边，然后就要去抓。Pokemon， 那今天的目标呢？希望可以抓到一只 shiny 的 Lapras， 然后还有其他 shiny Nadu Sharker， 还有其他的。然后最重要的是 unknown， 我要抓到八只的 unknown， S E N T O A， 然后感叹号跟问号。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往海边去 ，Let's go。好，刚才同事呢就跟我说，前面这里呢可以抓到 Pikachu。那等一下先哦，点击这里。好。我抛个大门。嘿嘿，还真的是有皮卡丘。哎，嗨，新加坡的皮卡丘。先喂一个 very。直接用 ultra ball， 我放弃了。一、二。好，终于抓到了 ，Let's go！ 所以它是 CP 没有那么的好 ，Let's go！Tropius 热带龙出现了，我现在就要抓它，1562的 CP， 啊，好高！喂，好，一，不行，再来。耶！第一只 Tropius 已经抓到了 ，which is the Pokédex， yes。好的，这是 very strong， OK， 好的，继续前进。好，发现了一只新的 Pokémon， 好，来喽。Unknown A 的，哇，这是我来新加坡的目的，就是为了要抓这一只，然后就看它能不能进。OK， 抓到了 ，Yes， 第一个符号 A 已经抓到了，那我们现在去找 B， 因为它一共有28个形态，那 Yes， 第二代的又在更新了。
是玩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就继续的去玩，然后应该还剩下5个小时的时间，那我两个 shiny 就是在 main account 那边呢就已经抓了一只，我们那个 shuckle，然后小的那一个 account 呢就抓了 Lapras， 那我们现在就回去巴拉湾 beach 那边再继续的去抓。Let's go。说到队伍的话呢，来到这里怎么不可以进去一下呢？我是黄队，那你们是什么队？的 shiny shark， 然后我现在就要准备去抓了。刚才讲那个 shark， 然后就叫我6点起床，然后就不要，然后过后还是抓了 ，yes， 抓了 shark， 如果 free away 就很好说。第二只的虾壳抓到了 ，yes！ Oh my god! Oh my god！ 我在差不多要结束之前，我又有抓到一只 shiny lapras， 哇，太开心了！我不用跟我的小的靠换了，然后我现在就是要抓它，然后我不理了，我现在就是要用golden berry， 这里，谢谢。其实我 screen 我自己有录的，所以丢空，抓到了我就把你的相机丢进水。哎，不能这样子，因为这一个人啊，这一个人刚才是抓到爪迪尼了，我一直陪他走了，所以不能这样子。他应该是不会跑走。喂，中我一次丢空了，喂，不要这样，喂。可以抓到了 ，yes！ 哦，哎，我可以回家了。可以。Yeah， 它是 state 虽然是没有这样好吧，可是我觉得抓到已经是很好了哦，耶、yeah！ ！Oh my god！ 我又多中了一只。哟，哇！哎，你终于抓到了第二次哦、oh, ，nice！ 哎，该你讲，就是我们最后那一个小时，他会不会就是开那个 spawn rate？ 然后现在就是来了，然后我们是不能回家了，我们要继续的走。对，没错 ，yes， 抓到了 ，Johnny， 你中他哪里？哇！一只，第二只，连续 double double 的连续，我点了一只抓了，然后再点，然后那个谁Jack 抓了那个爪迪尼，然后 after that 最爱 Lapras， 第二只 Lapras， 哇！那你好啦，连续10个小时进去抓 Pokemon， 抓到现在，终于结束了这一次的 Safari Zone。那我自己的 main account 那边呢，抓了9只 shiny， 然后小的 account 那边就抓了3只 shiny。我觉得今天的收获还蛮不错。那如果下一次还有类似这样子的活动呢，我觉得我会再去。而今天的小智去冒险，去到新加坡去抓这个 Pokemon， 就到这里为止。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以及分享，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